每晚八点，聆听读者。大家好，我是主播应由，欢迎收听读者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到的文章来自作者乔佳，世界太忙了，请你主动为自己。关注读者微信公众号，一起成为更好的读者。女人的情感模式习惯于等，等着被求爱，等着被爱，等着被求婚，等着被分手，等着被离婚。约会的，恋爱的，结婚的，都逃不开这个套路。有姑娘跟男生约会大半年，两人每周见两次面，吃吃饭，逛逛街，看看电影，偶尔问进展，答约照旧。再问什么情况，姑娘说男生没挑明啊，没表明说让我做他女朋友确定恋爱关系。姑娘心下有狐疑，不知道到底哪里出了问题。我说那你主动谈呢？姑娘说我怎么谈，男的都不张口，让我怎么谈啊。我说让你谈又不是让你求爱，大家都是成年人，至少态度要明朗吧，有问题摆在明面上嘛。姑娘说我不提，他不开口提我就不提。还有个姑娘，原本两人郎情妹意要确定恋爱关系了，结果男方突然外派出国六个月，临走前男方的态度明显冷淡下来，也可以理解，未来一切未知，谨慎也算态度负责。姑娘就傻等，终于熬了六个月，以为男生回来了两人就能守得云开，结果男生回来不主动先找她，两人也偶尔联系，但都通过手机，男生没有邀约她见面。姑娘如坐针毡，我说你想不想她？姑娘说想啊。我说那你去找她啊。姑娘说人家又没邀我见面。我说那你就主动去又怎么了？姑娘支吾半天，最后咬咬牙说我不去。有更被动的，夫妻俩感情淡薄，几乎没有了任何互动，男人经常不回家，女人最开始伤心愤懑，时间长了也便习惯了，女人对对方也不抱什么指望了，大不了离了干净。我说那就离啊。女人说我等他提，他提我就答应。以上都是我身边的事，也都是我身边的女人，她们在职场上独当一面，在人际社交中伶牙俐齿，唯独事情摊到自己身上如此被动。可能这是大多数女人的思维惯性，要等，等男人表态，等男人拿主意，等男人决定自己去留。问题是为什么要等？我爱你我追你，而不是我爱你我等着你来表白，你不表白我就装作不爱你，错过就错过，我不爱你你滚蛋，而不是我不爱你了但是我不走，我得等你给我下指令，说你走吧我再走。很多在恋爱中的姑娘更常遇到这种情况，我不走，除非你说你不爱我，让我离开我再走。男人的那一句不爱或你走，就是他们的身体开关。问题是我是我，感情是我自己的，身体是我自己的，凭什么你来控制？女人们惯于被控，她们理解这种被控为亲密关系，理解为爱。她们把遥控器交到男人手上，自己手里连备用机都不留。我能理解这些女人的想法，但我不赞同，因为在我看来，毫无进展的事宜都是在浪费时间，浪费情感，也浪费生命。相比这种被动的等，我更愿意选择主动进一步。进一步也许是推进，也许是倒退。推进就是我爱你，你也爱我；倒退就是我爱你，你并不爱我。OK， 没关系，那我转身，不要浪费我的时间，让我站在这儿，以为你爱我。有趣的是，女人们一边感慨自己时间宝贵，一边又这样毫不自主地浪费，
哪怕是结婚了，我不爱你，我也可以离开，因为这是我的自由和权利，而不是我一定要等你发我通行证，或者一定有什么万劫不复的理由让我不得不离开。在这点上，我真心觉得男士们的行径值得我们学习。我不爱你了， OK， 我混蛋，我滚蛋，女生为什么不可以？我不知道以上那些常见的状况中男士们是怎么想的，是觉得这个姑娘还不够他们内心的登堂入室，还是在多处备选游离，还是有其他的缘由，或者有更不耻的心理。但不管哪一种，抱歉，我没功夫耗给你，我无暇跟你游戏，我只想大大方方爱你。我喜欢你，我可以先表白你，因为我不想错过你。你不喜欢我是你的自由，你不喜欢我，我死心。我爱你，我可以主动关心你，迁就你，不必凡事一定要等男人来道歉，要等男人来哄，要等男人先打电话给你。我不爱你了，抱歉，就是不爱了。你怎么猜测评价都无所谓，我就是不爱你了，所以我要离开你，还我自己自由和机会。人与人之间的交际本出一辙，在职场上我遇到不少姑娘，她们委屈辛苦，她们觉得得到和付出不成正比，她们一忍再忍，实在忍不下去了，要愤然离职。我说为什么在问题发生时不去跟你的领导或老板谈，或许对方能给你解决呢？她们觉得这个谈太跌份儿，像在求对方。我说这是给双方一个新的机会，一个谈判的机会，一个彼此衡量的机会，一个彼此认同的机会。无论在职场还是在日常人际关系中，他人能将你心之所想主动捧给你的人都少之又少。你不去要，对方以为你吃得饱，其实你饿得要死，饿得整夜睡不着。我们所需的就是多一个馒头，抱歉，你只给我一个馒头，我吃不饱。可是我们的脸皮薄得不能再开口，我们认为再要一个馒头有损女性的形象，显得我们低廉或野心勃勃，没有教养。所以我们不主动要爱，也不主动要机遇，甚至不主动要应得的一切，包括平等，包括自由，包括尊重，包括性。可是亲爱的姑娘们，这世界太忙了，没人留意到你嗷嗷待哺，你得主动为自己啊。好了，今天的文章分享就是这样了。关注读者微信公众号，让我们一起成为更好的读者。我是应由，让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一天宛如一年，一年宛如一天，任时光流转，我还是我，一遍用了千遍，千遍只为一遍，当回忆久远，初心实现。我做了那么多改变，只是为了我心中不变，我的深爱着你，无论相见不相见。我做了那么多改变，只是为了我心中不变。我多想你看见。时光流转。
是我一遍用了千遍千遍，只为一遍当回忆久远初心实现。我做了那么多改变，只是为了我心中不变，默默地深爱着你，无论相见不相见。我做了那么多改变，只是为了我心中不变，我多想你看见。我做了那么多改变，只是为了我心中不变，默默地深爱着你，无论相见不相见。我做了那么多改变，只是为了我心中不变，我多想你看见。我做了那么多改变，只是为了我心中不变，我多想你看见。